今天的上海天气是非常的炎热，趁着这么好的天气，四处去玩的人也很多，所以道路的拥堵程度不亚于工作日，而且很多热门景点周边停车是一个大难题所以真是天气一好，人都活过来了。那么长时间的寒冷，终于被这次的升温给感动了，融化掉了，太暖和了，确实是非常的不错。但是今夜到明天就要下小雨了，这个小雨带来的直接后果就是降温。实际上在北方来讲已经下雪了，山东下了暴雪，所以上海呢能够以这个轻微的降温和小雨度过的是比较理想的。希望10度附近的这个天气呢一直保持下去。